Taiwan's Lin Yuting, another boxer facing similar scrutiny. And Yuting as well would emerge with gold over the weekend. This in the women's 57-kilogram competition, defeating Poland's Julia Zeremeta on points by unanimous decision. CNN 标题直接下 Lin Yuting 获得女子拳击金牌，性别风波争议受各界瞩目。 Both Yuting and Khalif having been the subject of public scrutiny because of an alleged physical advantage, Yuting herself in the spotlight over the years during her amateur competition days. 除了林玉婷外，克利夫也有同样遭遇。CNN主播也说，两个人都已勇敢挺过去。 Khalif and Lin Yuting have both had to weather a global storm, as I mentioned, over the last couple of weeks in France. Both have done so courageously. Someone else who knows. 扛住压力，林玉婷靠实力夺金。外媒也连番报道，法国媒体说性别风波根本是假新闻，这是 IBA 的阴谋。英国卫报也说 IBA 一直在性别议题上挑衅。美联社报道，世界上大多数人都在诽谤他，质疑他的本质。 France24说林玉婷是勇敢的拳击手。 作为一个优秀运动员，我觉得在比赛当中关闭社群、保持在场上的专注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 Inshallah, من زيشن نشوف مثل هذه الأشياء في أولمبياد قادمة إن شاء الله. شكرا لك. 林玉婷和阿尔及利亚选手克利夫都勇敢面对质疑，用实力告诉世界。 这种事情在世界各地其实常常发生，那我只是比较幸运，受到很多关注。那对于我来说，就是我自己在回台湾之后，也会就是从事相关就是防霸凌或者是相关的公益宣导。那我不忘用自己的自身经历，告诉曾经被霸凌的人，要有跟他一样的勇气。记者新闻综合报道。 听到属于我们的自己的歌嘛，《乐声响起来》之后，就开始心中无限的跑马灯啊，一直不断的在脑海中回响。对，那就是不管就是曾经的一幕，就是曾经的每一幕都是历历在目。在巴黎奥运女子拳击57公斤级成功夺下金牌，台湾拳后林玉婷忍不住跪地亲吻擂台地板。 站上颁奖台时，眼泪更像水龙头流不停，不停用手擦去泪水，也用衣服拭泪。这一幕，好多台湾民众看了都跟着哭，还说很想抱抱他。赛后，林玉婷透露，流泪是因为苦尽甘来。感谢说自己坚持下来，那很感谢自己，那也包括说很感谢教练、身后的每一位我的团队，然后更重要的是就是台湾的每一位。 愿意支持我的人，比较辛苦的就是应该算这段时间的努力吧，还有自己的辛劳。手中这面得来不易的金牌，让林玉婷又雅又亲，还可爱的比出爱心手势，无端卷入性别风暴。她用一拳击退流言蜚语，用实力证明自己，更感谢台湾民众的支持。很感谢他们愿意远道而来，然后到现场为我加油。 其实让我感觉到我在场上其实是并不孤单的。而这次在场上成功获胜，也展现出在霸凌下持续前进的勇气。这个成就非常不容易，在奥运场上站上这个最高的位置，那我做到了。 用重拳挥开抹黑，用韧性带来荣誉，汗水与泪水交织下，林玉婷的奋战精神也让无数人深受感动。TVBS 采访团队，法国巴黎报道。 11号世巴黎奥运的最后一天闭幕式将在台湾时间12号大约凌晨3点举行。体育署长也透露，闭幕式的掌旗官会是他们。因为玉婷正好成绩，我们待会也会亲自邀请他担任我们这一次台湾队在闭幕式的掌旗官。那我们男生的部分也会邀请梁俊翰。询问意愿后，两人确定会担任这一次的掌旗官。闭幕式参与的还有拳击、桌球、霹雳舞及田径四项运动选手与教练，总共18人。我觉得这是一个给我很好的挑战啊，去调试自己的心情啊，然后去重新的准备自己，准备迎战奥运。 看来成功的陈念琴与吴诗怡组成的吴晴战队，以及教练柯文明也都会在场。你喜欢吴晴组合这个外界对你的称呼吗？嗯，我很喜欢拳击的运动，你上去你就是没有再给你让来让去的。
回顾这一届奥运，台湾拿下两面金牌、五面铜牌的好成绩，金牌分别是李阳、王麒麟、林洋配组合的羽球男双，还有拳后林玉婷摘下；铜牌则是射击好手李梦远、拳击选手吴诗怡、陈念琴、亚洲猫王唐家宏以及举重女神郭幸淳，总共五人夺得铜牌。很感动吧，因为其实我们一起奋战那么久，然后自从亚运之后，他就选择往人生的下一个阶段，然后我继续的在田径场继续的打拼，然后我也感受到他们对我的支持。中华队这一次的参赛项目包括射箭、田径、拳击、射击、游泳、桌球、跆拳道等16项运动赛事，总共60名代表运动员踏上五环殿堂，但无论得牌与否，全都是台湾的英雄。 TVBS 新闻兰亭台北采访报道。拿着横幅海报准备入场，帮林玉婷加油。许多在巴黎的台湾民众到现场应援，不止人到，连打扮也费尽心思。民众号召穿搭亮绿色的 dress code， 但因为衣服颜色不好找，有热心民众直接帮忙买来两大袋到现场发放。那你剩下有可以拿过来。不止衣服配色，应援版也相当抢眼。的耳环上面呢是粽子，粽子下面是英文 T W， 就是写台湾的意思，但是叫小声。今天要说是 Win Today。金牌真奶手板，还有护身符项链，全身上下满满的台湾味。我今天一早起床就开始做，大概做了10个手板，花了差不多5个小时。巴黎奥运比赛来到最后一天，法国台湾协会会长在社群上召集当地台湾人一起抢票入场，要帮拳后林玉婷应援。尽管安检严格谨慎，但大家还是热情到场。所以其实每一个国家它都有自己的特色，所以我觉得我们台湾是不是也可以，就是无形当中的在应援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形成我们的意识。其实你走在路上，你就看到说，哎，这应该是台湾人哦。譬如说他拿茄子袋啊，还是说他身上特别的标识，你就会知道说啊，这个干港的狗哎安呢。考虑到中国大陆的红色，还有其他国家的代表色，最后选择了亮绿色呈现。民众一个拉一个，带着海报横幅亲自到场力挺。玉婷的处境其实有点像是我们台湾的处境，就是一路上我们想要寻求到一些支援，可是我们会被一些恶意的言语啊，就是或者是一些抹黑不谅解，所以我们就觉得说自己的人要自己挺。大声喊话，希望林玉婷别被恶意伤害打倒，还有一群人支持着她，而这份信念似乎也传达到了，林玉婷也漂亮的摘下金牌。 TVBS 采访团队在法国巴黎的采访报道。表队前排长龙，店家为了庆贺台湾拳后林玉婷夺金，发布将送出57只手表的消息，11号中午才发号码牌。有人半夜就到附近的超商守候，凌晨3点多，一听到林玉婷夺冠的消息就来排队了。3点多就走过来了，因为得金牌。所以送了57只，这是上次的手表。其实店家在林洋配夺金牌时，就大方送出了50只上千元的手表庆贺。这一次林玉婷在拳击女子57公斤级压倒性胜利，店家决定免费发送57只手表，一只要价1680元。我们林玉婷拿到金牌是我们的台湾女将，所以我们这次送的话是送女表的部分，这样。恭贺林玉婷为中华队夺下第二面金牌，各大美食餐饮、手摇饮品也狂刷庆祝优惠。Life 推出咖啡气泡水、冰品和软糖买一送一优惠 ，OK 也寄出指定饼干2件59元，指定饮品买一送一，小七大杯斯乐冰买一送一，全家夺牌送电视抽奖活动。将送出7台电视，宁家码夺金发购物金，夯品买一送一优惠。今天人来换的很多吗？算多。9大手摇饮料，米克夏、可不可、大院子、珍珠丹、Mr. Wish、康青龙都半价优惠 ，Coco 还有珍珠奶茶买一送一，翰林茶馆国宴珍奶第二杯半价，春阳茶室第二杯7折，民众开心抢购庆贺。今早才看到的就是重播，然后知道就林玉婷拿冠军这样子。林玉婷抢进金牌，写下历史，将获得2000万元国光奖金。新北市长侯友宜也兑现日前的承诺，加码奖金300万，加上原本的270万，总共颁发570万元奖金。TVBS 新闻综合报道。TVBS 大运动家，跟运动迷一起竞技的殿堂，马上下载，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